长江县2024年海水浴增值放流公告，石斑、青石斑。看那个云，潮水好高的。有没有鱼？有些鱼。今天又有漂亮的日落。今天又有漂亮的日落，金黄金黄。哎，有人在那儿烧烤嘛？拿起来。是在野炊吗？走。哦，他是在摆摊儿。在玩什么冰粉儿？哇哦，今天浪好大！我们走那边。过来，过来。哇，好大的浪！又来了。那个云好白。看这边日落好漂亮。走走。狗在找螃蟹。走。钓鱼的，走，我们去看看，看好不好钓。这坨云好漂亮，好大。太阳在这边，已经要落下去了。那边在钓鱼，好多人，走，我们去看一看。可以跟他让他撞起走，你看那个船儿把他推起走。之前在那个边边，哎，你看那个船儿，他在推起那个走。不知道，他把他推到那边去。他是把他拦起，不让船儿开过来嘛。之前我们就是在这儿洗澡哈，现在变得好深了，这个水。这有个干净的贝壳，踩着冲上来的。那边好像是支流，也是长华江，很多支流。就是沿到这边不是海吗？好像也有支流，它并不是一条支流，很多支流汇入大海。我在卫星地图上看，那边也是很多支流。那个是不是就是那个大坨坨那个桶头？好像是已经浮起来了。浮成阵的。走。往回走了。今天浪太大了，不适合洗澡。
毛钱嘛。看这个晚霞，这个光芒四射，好看。